全部都起床了哟，还在睡啊？我和小咖啡都出去了，回来了，是不？小咖啡，他们还在睡，快点叫他们起床。但是这个确实也不能怪他们，特别是我女儿才过来呀，应该还不怎么适应。这边的话，每天晚上是10点半才天黑，我们做饭吃、洗澡这些弄好了，就基本上快1点钟了。所以说睡得比较晚，起得比较晚呢，也是很正常的。但是多过几天的话，要慢慢适应了哟，也不能每天都睡到这么晚哦。整好了，我们就准备出发了。马上防晒霜擦了就走。准备出发了，去看一下这边的博物馆，就在我们停车旁边的。刚好能放得下，特别特别的完美。这个床收了几天，我都不想收了，直接把它放在上面就得了。要睡的时候又拿下来，收起麻烦。这个小风扇吹起有效果呀，高科技。出来是真的热，这边，我看今天的天气预报也是40来度。这边这些花还长得挺漂亮的，在这里呢。停车是可以，但是我感觉我们那个发电机千万不能用，因为这边是他们的政务大厅，别人办公的地方，还在办公呢，发电机千万千万不能用。走，没看见从哪里进去呢？这里有个门，应该它会有几个字儿吧，楼兰博物馆之类的，是不是在那前面喽？我再去看一下。嗯。刚刚在远处看，我以为是块什么石头，结果这上面有很多那种岩画，牛啊、梯子什么的，好像。哎，真有哎！真的有哎！嗯。看嘛，牛那个。对啊。这上面有介绍嘛？若羌岩画。嗯。这前面就是大门了，楼兰博物馆。走。走呗，进去呗，应该不打挤。都没看见什么人呢，因为太热了，正好中午的时候。还要跟着下去啊？还要走啊？还没到，他这里到。感觉下面有点凉快了哦。嗯，就像开着空调一样。这里展厅还有航拍嘞，好像现在。楼兰古城我们游客去不了了，看一下它这个航拍也是挺好的。哪个？前面那个吗？我女儿问那个是什么？应该是纺线的。啊，对，就是。看那个有一点是纺线的，这个锅和我们的炒菜锅好像很像，差不多几千年的。让我们发财了。我的意思是没什么变化，哦，没有其他的变化啊。确实啊，都是有两个人多的。对。哦。哦，这些不一定是很久的，你看这些，民国的才多少一点年，100多年，这些都是民国的，不是都是几千年的。汉晋的那个，民国100多年。来，过来，那一个就是这一排的最后那一个，有点像那个板凳，是不是？啊、嗯，不知道是不知道那个是拿来干啥的。嗯。这边应该就是那种扶阳墓，是吧？嗯还是特别特别震撼的，嗯，这个看，看一下还是可以。到这边来的话，真的朋友们，这边好像直接刷身份证就可以进来了。对。
这个炉怎么这么小呢？汉晋时期的，和在电视上面看见的特别大的那种不一样。这种相当于迷你型的。哦，对。哎呦，建筑。哎，那个不就好看了？你看，首饰、串饰。那个有点像现代的哦。有没有看你手上戴的？款式有点像。那个是汉晋的，也有点年代的。这一圈参观下来真的是太震撼了。楼兰博物馆里面的镇馆之宝嘛，楼兰美女，我看上面的介绍，距今已经3800年了，还保存得这么完好，栩栩如生的。那上面介绍的是她当时是死于难产嘛，大概25岁左右，就是现在肚子里面都还有小宝宝，可能当时过世的时候，我感觉肯定是一个悲剧。但是过了将近4000年的时间，我们再回来这样一想的话，我感觉挺让人羡慕的，因为母亲能和孩子待在一起将近4000年，谁能办得到？真的，换一个想法，真的是。行了，我们也走了回去了，太热了。他们这边也闭馆了，1:30就闭馆、我们也参观完了，刚好时间合适，走走吧。这个是真的树吧？真的。哇塞！拿来参观的吧？应该是拿来参观的，空了这都。刚刚女儿说为什么空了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空了，有懂的朋友们没有？咱知识文化水平低了，应该是年代久了，时间长了，它里面被烧了还是？怎么的嘛？你看这样子人围的话，要好多啊！你看嘛，确实那个黑的嘛，应该是很多那种年龄大的树都会被烧啊，里面那种雷劈，那种自然火灾嘛，这不是人为的，这个可能上千年都有，是不是胡杨树这个？不知道啊。我看着，都词穷了。这边好像有。所以说要，妹妹你要多多的读书啊。啊，这里写有生1000年不死。1000年不倒、倒1000年不朽，生命的辉煌就是扶阳树嘛，就是扶阳树。哇塞，这看着竖个大拇指哦，确实。这还逛饿了，一人简单的吃一口吧，因为中午啊吃了好回去休息，外面太阳好大，这边的话白天不适合在外面闲逛，只有晚上天黑的时候再出来逛一逛，吃点这边的特色什么的。还是回到我们车里面来舒服啊，真的朋友们，这个保温箱的箱体，我们走的时候把空调关上，把门这些关严实了，进来还有一股凉气，哎呀太舒服了。咱家咖啡爱一点没出去热得起，衣服料打湿完了。行了，朋友们，我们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记得帮我们一家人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谢谢大家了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